工会是在100年5月1号成立的。那我们成立之后，就希望资方能改善劳动法令。然后我们这几年的努力是面对了资方不断的打压，但是我们成果是替劳工争取到他的技师员工争取到满一年有特休假，然后国定假日19天有出勤。那我们知道，家乐福从1987年来台湾投资到现在，他其实这十几年来常年他违反劳动法令，法令有规定的，他就是 A，然后压榨剥削我们这些基层员工，然后今天造成了今天工会成立之后，他不断的打压工会，因为他不能再 A 了，不能再剥削了，所以他一次解雇3个工会干部，让那个工会没办法再继续运作，但是工会不会因此就此妥协，我们还是要努力的朝向我们应该要维护所有劳工的权益前进。我们今天、明天就是中元节，可是我们的所谓的家乐福跨国企业，结果他一次解雇3个工会干部，然后我俩的卖场欺骗我们的消费者，我们发现他其实有很多过期的商品，很多腐败的商品，所以我们觉得说这家企业其实不只是打压工会、解雇工会干部，再来，他其实对于我们的消费者也是不诚实的。我要以一个身为工会干部，也是卖场蔬果的资深营业员，工作了这十几年来，我所做的工作，为什么十年来都是做在同样的工作？为什么他要今年在那个卖场后面抓一个针孔的摄影机来监视我们工会干部？说我们在品管的时候试吃他的水果，来确定他的品质好坏的时候，说我偷吃他的东西，告我业务侵占，刑事业务侵占。然后又我去台面上挑选瑕疵不良的水果下来，然后判定是要报废还是要出清。然后我因为出清了4颗奇异果，他告我说诈欺，刑事的诈欺。我们家乐福这个无良的资方，为什么长期的剥削压榨我们？因为这几年来，他剥削了很多钱，大概2-3亿，一年2-3亿。因为后来人事精简了以后，所有的人员就编制就比较少了，所以说他卖场的刑事卖场的那个品管的人员就会减少，所以说他过期的食品很多，然后他一些腐烂的水果也是很多。家乐福，你要去家乐福买樱桃的话，一定要看他这个梗是不是绿色的。这个梗要是变黄了以后、枯萎了以后，然后这个樱桃就会不新鲜，就会发霉，就会软掉，就会把那个汤汁就会流出来。所以说，你们去选购包装的水果的时候，一定要检视，打开盒子检视里面的水果到底有没有腐烂，有没有过熟。家乐福他用过期的速食品，然后摆在架上给我们的顾客试吃，整排一个架上都是这些过期的那个这些食品，还有这个酪梨，他们盒装的酪梨，这个头已经烂掉了，已经发霉，已经烂掉了，哦，这个芭乐已经过熟，你看这边有水冻伤，然后这个有那个的压伤，像这个榴莲，它裂果了。以后品质不好就会发毛、长霉菌，不然就裂果，裂太开的时候、太熟的时候，因为卖场有一些果蝇啊，会进去把它沾食，所以说我们的工作就是把它收下来，过熟的把它收下来，然后检验品质是不是有流水，还是有坏掉，味道会不会变苦，然后再装盒给它那个来出清来卖给顾客。然后这个很明显的，就是因为我是因为4颗奇异果，而被告诈欺，因为他盒装的奇异果是我们自己包装的，然后包装以后陈列在台面上，他晚上收店的时候又把它收进去，明天又给它排出来，品质都没有再检验，所以说去挑选这个加上这个盒装的水果是我们的责任，我们挑下来，然后发霉的这个就把它报废。然后其他的有小瑕疵的，我们就以比较低的价格出去卖给客人。
因为我去做这个动作，然后他告我那个诈欺，说我去架上挑选他的水果，然后标价高价低卖。为什么他这次要用装针孔来监视我们，然后以那个监控的那个监视方面来解雇我们，告我们两条刑事的诈欺，跟那个业务侵占。因为这几年来，嘉湖这家无良的企业，常年的召开假的劳师会议来实施变形工时。我们每天的工时只要7个小时，为什么他规定我们要做10个小时以后还要加班申请才要给予我们的加班费？然后三年来，我们就一直追着这个议题在打。我们也曾经到新北市劳工局，也曾经到劳委会，现在的劳动部，还有全省的那个各县市的劳工主管机关去劳动检查。因为当下他的变形工时已经在劳动部2月16号的时候有一张解释函，他的变形工时没有经过工会同意，纵使有召开劳资会也是无效的。因为嘉乐福这家企业已经面临了变形工时不可以实施，不可以剥削我们1年2-3亿的钱了，所以说他要赶快的消灭工会，使工会没有办法再来帮员工争取保障这块的权益。那我们嘉乐福的阿迪亚摩亚准备拿商品卖给他们的时候，拿的都是哪些商品哈？我们贞子要洗发精、洗头发哈，结果大家看，这一罐是嘉乐福自有品牌的洗发精哦，结果保存期限呢？保存期限是2011年8月3号哈，难怪贞子的头发像是跌到井里面，洗完之后完全不能够更干净哈。结果我们贞子不洗头发，要准备洗脸，拿出湿纸巾哈。大家可以再看嘉乐福自有品牌的湿纸巾，这个湿纸巾呢，它的保存期限也非常严重的过期哦。现在是几月了？8月了哈。这个湿纸巾在嘉乐福的架上，保存期限是2014年2月28号。好，难怪我们的贞子跟 Jason 呢都不敢以脸示人，因为呢洗到的湿纸巾全部都烂掉脸哈。巧克力酱也过期哈，巧克力酱也严重过期哈。这个巧克力酱是我们8月7号哈，8月7号在嘉乐福的重庆店。这些湿纸巾跟嘉乐福的洗发精也是8月7号重庆店买的哈，可是全台70家分店的嘉乐福这些产品都还在架上，通通过期。这个巧克力酱7月23号就到期哈。这些商品呢，请问一下，连我们贞子跟 Jason 都不敢吃、不敢用，我们一般顾客敢用吗？这就是嘉乐福天天都便宜的真相哈，原来是天天的欺骗顾客，天天的打压劳工，大家觉得合理吗？不合理。工作上需求，然后吃的东西就被你们用恶意解雇，那这个部分的话，有没有这件事情哈，很清楚的，他们被解雇的理由并不是因为试吃或是偷吃，是因为他们在卖场有违反公司规定的部分，跟他们触犯的刑事责任哈。那这个刑事责任目前司法正在调查当中，我们也正在处理当中。那跟今天他所提的诉求其实都是不一样的事情。还有那个商品有说了，他们有说贩卖过期商品的啦，你们怎么看？刚刚看到那个商品，它的日期虽然是6月30，但是它是制造日期，是制造日期。好，谢谢。但是我们昨天在重庆店买的过期的商品，总共有7-8件，但是我们为了表达我们的不满，我们今天不退，但是我们要用动作表示我们对嘉乐福最大的一个抗议，欺骗台湾的消费者。黑心嘉乐福，黑心嘉乐福。